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王豆豆。看过我之前视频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，我在618的时候购入了一款风迪的领夹麦克风，就是我手里拿的这款。这款风迪领夹麦是一个一拖一的，它是有一个 Receiver RX9 的一个接收器，然后有一个 Transmitter TX9 的一个发射器。上一次的视频我只是给它做了一个简单的开箱，本期视频我来介绍一下它的实际收声效果如何。在测试之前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这款主机身。它们两个主机身外观看的是基本上一模一样的。这个接收器这边是有两个天线，然后它上面是有一个手机的输出口和一个相机的输出口。然后这个发射器的话，它是有一个领夹麦的一个接口，然后它的机身是采用的是纯金属的，摸起来还是有一定的质感的。然后主界面是有4个按钮，一个开关按钮，然后一个设定按钮，然后一个加号键，然后一个减号键，然后一个小的显示屏。供电的话，他们是使用的是2节5号电池来供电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配件有哪些。配件的话，它们两个分别有一个背夹，我们先给它装上。然后接收器这边是有一个相机的一个热靴，我们来给它卡进去。这个装的时候得对准，这边是有一个卡槽，刚好对准它这个凸起的地方。然后这边是有一根相机的一个传输线，我们给它接到这个接收器上面的一个 output， 这个是相机的一个。插上以后，它这边是有一个旋的螺母，我们给它拧上去。然后发射器我们这边是有一个领夹麦，我们把它插上。好的，这些就是它这款风迪领夹麦的所有配件。现在在收音的麦克风是我使用的是罗德的那款 VideoMic Pro， 然后现在我们给它更换，来测试一下它的实声效果如何。OK， 刚刚我已经将风迪的这款领夹麦克风已经接到我的相机上，然后取下了我的这款罗德的 VideoMic。刚刚大家听到的声音就是用这款罗德的 VideoMic 来录制的，不知道大家现在是否能听见它们的区别？我试听了一下，发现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说一下我为什么要买一个领夹麦。因为我的房间是比较小的，所以说在录制用这款指向型录制声音的时候，发现是有一定的回音的，所以说一直想买一个领夹麦。然后风迪的这款的话，也是我在逛淘宝的时候是无意间看到的，因为当时在淘宝上看到的它图片是比较小的两个小密封版，然后我就下单了，结果发现买回来以后发现它们的体积还是蛮大的，跟我预期的可能有点出入。
但是我在使用过程中发现，风力的这款领夹麦它的实声效果还是在我的接受范围内，比如说它的拾取的范围啊，还有它的实声效果都是蛮好的。它的缺点也是比较明显，就是体积，而且它的重量是非常的大，可能不适合我们在户外手持相机来录制声音。当然，跟罗德这款比的话，因为价格是在那放着，所以说差距还是有的。罗德这款指向性的话，它在录制声音的话，我们必须指向我们。如果背对着我们的话，你会发现它的录制声音是非常的小。这一点也是我在上期视频有一次户外的时候用GoPro 录制的时候，我就是这样背对着说话，发现录制的声音是非常小，几乎听不见。然后呢，这款可能它的优点就在于它可能在户外的话，录制声音的话，它的降噪是非常的好，因为它可能带了这个降噪一个风噪。但是这款领夹麦的话，我们也可以配一个风噪。不知道大家对这款风力领夹麦是怎样看的？反正我觉得还 OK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主要是简单的给大家分享一下这款领夹麦。如果大家对这款领夹麦有任何想法的话，可以在视频的评论下方留言。OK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